There's a big bear, so you've got to be there.用袋子装给你。鸡腿的味道，哇，这手变成鸡腿了，好，哦，不好吃。Yeah.
吃东西。是小乖放屁了吗？是我弟的。是小乖放屁了吗？把它包起来，用那个袋子给它包起来，等一下拿上去。大陆的那个垃圾袋，从淘宝买一次，就不敢买了。好，别这样跑的啊，小白，地上会滑。地板很滑。小乖是模范小宝宝吗？你是模范宝宝吗？是吗？这个是大人在用的，这个你看太高了。看我的，神奇宝贝球。不用看。这个我来用的，这个大人在用。那是神奇宝贝球哎，那神奇你要用那个来收服神奇宝贝，皮卡丘在那里，在红色的旁边，椅子上面的皮卡丘，那是神奇宝贝，是月亮精灵。哦，空空。这么大声，你宝贝的，这也有一个，这是皮卡丘的。心有没有很滑？有。
皮卡丘，你的里面没有吗？你看，我这样按它就会打开哦。打开，听。我打四个。是吗？打击。打开，听。神奇宝贝，快出来！小怪不会打开怎么办？哦，打开了。神奇宝贝球干嘛？小龟还不会打开。好，神奇宝贝呢？这是皮卡丘，要放进去吗？这不是在拜拜，拜拜，拿这个去拜拜吗？我用这个来钓鱼。钓到一个小乖鱼。钓到一个小乖鱼。神奇宝贝钓鱼，小心哦，小乖在这里哦，不要那么大力哦。我小乖的神奇宝贝球飞出去了，一德都要帮你捡了。神奇宝贝。姐姐，你找给姐姐。
小龟，你要陪我一个。我要养的，爸爸，我要养的，我要养。求一个借我看一下，我看怎么做。我看要怎么修理的。那关节这个要摔的，要这样子，我耳朵会打开。摔的会裂开呀、啊！啊！我摔车！小猪在拼车。我要推东西给你，看你。太惨。
卤？什么是荡豆婆卤？你先荡豆，换成卤，你才有。Hello， 我们不一样。爹爹，我姐姐，有人在上面做。好，攻击小叔的陀螺，攻击吧！小乖恐龙，西，你看这里可以停车。神奇宝贝，神奇宝贝。
个要是我的。哇，公鸡小乖，我有两个可以攻击。哇，哎呀，钓鱼。啊，臭脚丫，这个是臭脚丫。啊，这是谁的臭脚丫？这是谁的臭脚丫？啊，夹住了啊！压扁你！再玩一下就要回去了。压扁你！哎哦，怎么弄到小鸟了？啊，你也用小鸟来阻挡？啊！啊！无敌人！突然变长。